米娅睁开双眼，现在是深夜吗？角落里堆放着杂物和巨大的铁笼，空气中弥漫着陈旧的气息。米娅撑着身体坐起来，这是哪里？寂静的黑暗中突然传来一阵沉重的摩擦声，米娅猛地转过头，警觉地看向声音传来的方向。难道这里有野兽？阴影中传出一声低沉的呻吟。米娅紧张地问道：“谁在那里？”一个红发男人坐在牢房的角落里。你就是今天刚被关进来的那个囚犯吧？听你说话的语气，倒像是哪个贵族家的千金。你到底犯了什么罪，才会沦落到被关进这种地方？米娅无奈地叹了口气。侮辱乌里尔家族，我想还有危险，连我自己都不太清楚当时在想什么。红发男子轻笑一声：“哦，原来你就是那个伤了乌里尔大公的人啊！守卫们刚才一直在谈论你。如果你是大公的敌人，那我想我们应该是盟友。毕竟那家伙是个怪物。”米娅疑惑地问道：“你说的怪物是什么意思？”红发男子指了指自己的腿说道：“大公不仅抢走了我的未婚妻，还打断了我的腿，让我再也无法行走。”米娅愣住了，这种情节原著里真的存在吗？虽然转生到这个世界并没有多久，但他所经历的现实与记忆中的原著完全不同，许多恐怖的事件从未在书中记载过。那个男人正如同恶魔一般闯入他的生活，他是一位将女性视作玩物的残暴大公，他会打断人们的双腿，让他们无法逃离。那曾是我最喜欢的角色阿萨德·乌里尔，即便在原作中他并非如此冷酷，但也许阿萨德比我想象中还要残忍。无论如何，最好趁早做好心理准备，很快你就会像我一样被卫兵带走，或者是通往大公的卧室。这一切都要从我因莫须有的伪证罪被囚禁说起。其实只需要回到几个小时前就好。如果是这样，无论重生多少次我都愿意。房门被推开，女仆抱着衣服走进来，喊道：“米娅小姐，您得快点换衣服了。”米娅惊叫一声，随即笑着扑向女仆：“欢迎，快进来。”她抱着女仆，开心地转起圈来。女仆被转得晕头转向，无奈地喊道：“小姐，我头晕了。”米娅停下动作，女仆叹了口气说道：“这宅子里的气氛已经够让人不舒服了，如果您还这样，您的父亲会生气的。”米娅愣了一下，毕竟这是重生的第一天，因为太高兴能再次看到这张脸，竟然有些得意忘形了。米娅陷入了沉思，在自己读过的那本原著小说里，米娅只是一个微不足道的配角，她很清楚自己无法改变小说的既定走向，必须像原本的米娅那样活下去。米娅看着身边的女仆问道：“父亲的心情又变差了吗？”女仆叹了口气回应道：“小姐，您应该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老爷自然会感到焦虑。”米娅有些困惑地重复道：“那天。”女仆神情严肃地解释道：“今天是向皇室偿还借款的最后期限，小姐，你应该不会忘了吧？”米娅恍然大悟，原来今天就是那个日子。她接着问道：“那瓦伦蒂娜呢？”女仆低声回答道：“瓦伦蒂娜小姐现在正陪在老爷身边哭泣，毕竟如果还不上战，谁也不知道那位残酷的阿萨德大公会做出什么可怕的事。”沉重的钟声突然在大厅内回荡，一声接一声。米娅听着钟声，低声呢喃道：“看来时间到了。”米娅微微侧过头问道：“喂，没有别的鞋子了吗？我的脚很痛。”侍女有些局促地绞着双手：“那是因为……”米娅沉默地垂下眼帘。啊，对了，在这个家里，虽然里西扎家族有2个女儿，但唯一受宠的只有她的妹妹瓦伦蒂娜。瓦伦蒂娜总是优先拥有一切，穿着最华丽的礼服和鞋子，而那个所谓的父亲正深陷债务危机，连自己的债都还不清，自然不会为他不爱的女儿买新鞋子。米娅低头看向胸前，指尖轻轻摩挲着那枚廉价的怀表，幸好还有这个廉价的东西可以用，否则我的脖子看起来就太寒酸了。米娅看向身后的女仆说道：“没关系，那些鞋子磨脚我晚点再穿，你能先帮我打理一下头发吗？”女仆低下头回应道：“万分抱歉，小姐。”女仆拿起发梳，动作轻柔地梳理着米娅的长发。“你不用露出那种抱歉的神色，我对作为米娅生活下去很感兴趣。不，恰恰相反，我想成为米娅。”在名为《照亮你脸庞的月亮》的原著小说中，米娅的妹妹瓦伦蒂娜最终会登上皇后的宝座。在那之后，帝国迎来了繁荣。作为皇后家族的里西扎家族也同样兴旺发达。这意味着我作为一个配角，作为皇后的姐姐，下半辈子的奢华生活已经有了保障。万岁！我终于可以不用吸引任何人的注意，安稳地享受富贵生活了。毕竟我再也不想回到过去那种日子了。米娅暗自下定决心，为了从现在起享受这种生活，我需要做的是找一份工作。他打算去应聘阿萨德大公的秘书，他是这本小说里的幕后黑手，只要能待在他身边，就能为小说原本的女主角瓦伦蒂娜和男主角皇太子创造相遇的机会。米娅走在长廊上，充满信心。对于一个熟知小说前半部分剧情的人来说，这简直易如反掌。他计划以解决里西扎家族的债务为交换条件，与阿萨德大公谈判，让他聘请自己担任秘书。虽然一开始他可能会觉得自己是个疯子，但只要2人开始交谈，他一定会改变主意。在原著小说中，米娅流利地回答了阿萨德提出的所有问题，无论是关于他的生活方式，还是社交圈的所有情报。这就是所谓的行动派秘书。即便作为读者的我也被这种效率震撼了。我只需要按照之前读过的内容来回答问题，就像在回答考试的往年真题一样。女仆神色紧张地推开门，皇室执法官似乎已经到了。米娅兴奋地问道：“所以他真的来了吗？”我最喜欢的角色阿萨德·乌里尔。想要见到阿萨德还有另一个原因，那就是他在原著小说里的插画实在太迷人了，那种压倒性的美貌让我一见钟情。我简直不敢相信，竟然真的要亲眼见到他了。米娅快步走上露台，她扶着栏杆向下望去。那个男人就是阿萨德大公吗？
跪在阿萨德面前瑟瑟发抖的男人是米娅的父亲，里希扎家族的首领。而在父亲身后，正用手帕不断擦拭眼泪的女人是瓦伦蒂娜。米娅看着这一幕，心想：真不愧是女主角。瓦伦蒂娜哭泣的样子依然动人，拥有那样的美貌，确实可以放心的把未来托付给她。米娅正思索着，脚下却突然一滑，整个人失去了平衡。哎！米娅发出一声尖叫，身体不由自主地向台阶下栽去。早知道就不该穿这双这么难走路的鞋子。阿萨德察觉到动静，猛地转过头，伴随着沉重的撞击声，米娅重重地摔倒在地，好痛！米娅猛地屏住呼吸，脸颊瞬间变得通红。可恶，这张脸真是让人无法招架。阿萨德抬起手指尖，没入发丝，用力按住自己的额头。这个女人，难道我的脸很奇怪吗？这反应是不是有点太夸张了？他深吸一口气，忍耐一定要忍耐。这辈子的目标是通过就业获得幸福的结局，无论别人怎么看我，我都必须成为大公的秘书。金属摩擦的锐利声响突然划破空气，一把长剑猛地横在米娅面前。米娅惊叫道：“你在做什么？”侍卫握着剑柄面无表情地问道：“要砍掉吗？”米娅愣在原地。砍掉？现在要砍掉什么？难道是我的脖子吗？阿萨德微微颔首，神情冷峻。米娅僵在原地。刚才我最喜欢的角色是想要砍掉我的脖子吗？是因为我推倒了大公，还是因为我说错了话？就为了这点小事，他竟然想要我的命！就在那一瞬间，阿萨德在我心中彻底失去了最爱角色的地位。这个看起来像疯子一样的变态。侍卫猛地挥剑劈下，剑锋划破空气，带起一道凌厉的弧光。米娅颈间的项链被瞬间斩断，金属链条崩裂开来，圆形的坠饰在空中翻转，最后重重地摔落在冰冷的地板上。米娅猛地一惊，阿萨德捡起坠饰，看来昨天在广场上扯掉我头发的人就是你。周围的人群发出一阵惊呼，瓦伦蒂娜和随从们惊恐地捂住嘴。米娅僵在原地，脑海中浮现出昨天的混乱场景。米娅，你到底做了什么？米娅咬紧牙关，心中暗自盘算，事已至此，哭也没用。我才刚转生，绝不能被这个疯子逼入绝境。他抬起头，强撑起一丝笑意，说道：“大公阁下，我想您是不是误会了？您似乎有些过于自我意识过剩了呢？”阿萨德皱起眉头问道：“你刚才说什么？”他微微提起裙摆行李，说道：“那是我以前养的一只黑狗的毛。”阿萨德眯起眼睛，发出了一声充满怀疑的鼻音。米娅低下头，伸手揉了揉眼睛，继续说道：“那是一只非常聪明的狗，每当我扔出木棍，它都会带着骄傲的笑容回到我身边。”阿萨德若有所思地拖着下巴，问道：“那一定是一只长相出众、五官分明的可爱小狗吧？”米娅顺着他的话回应道：“确实如您所说，耳朵尖尖的，嘴巴也很锋利。”米娅突然愣住了。阿萨德打开怀表，里面清晰地映照出他那张冷峻的脸。他嘴角勾起一抹玩味的笑意，说道：“哦，你一定非常喜欢那只狗，甚至把它的名字缩写缝在了手帕上。”一块手帕静静躺在红地毯上，那方手帕上清晰地绣着 AW。侍女在一旁轻声问道：“顺便问一下，您昨晚去哪儿了？”米娅愣了一下，哈。他回想起昨晚的行动，之所以那么晚还在外面，是因为跟踪了阿萨德。只要仔细想想就能明白，能够了如指掌地掌握阿萨德的日常生活习惯和着装喜好，这本身就不正常。侍卫捧着一个精致的木盒走上台阶。阁下，这是在嫌疑人的房间里发现的。米娅停下脚步，转头看向梳理手中的盒子。哦，千万不要！阿萨德面无表情地接过木盒，缓缓打开了盒盖。米娅低着头，身体止不住地颤抖。她不知道那里面究竟装了什么，但直觉告诉她，那关乎一个人的尊严。阿萨德用过的餐巾，阿萨德的手套，阿萨德的羽毛笔，这些私人物件散落在桌面上。阿萨德叹了口气：“你叫什么名字？”里希扎家族的长女米娅。里希察。阁下。阿萨德侧过头，目光在瓦伦蒂娜身上停留了片刻。阿萨德注视着眼前的少女米娅，她的衣着如此寒酸，让人很难相信她出身贵族。不过她的言行举止倒是对得上。米娅沉默地低下头。侍卫站在一旁向阿萨德问道：“大公阁下，难道不该因为他出言威胁而将他关进监狱吗？”威胁？米娅猛地抬起头，眼神中透出惊愕与不安。什么是威胁？这和偷窃或者袭击可不一样。阿萨德从怀中取出一叠信件，原本我也打算亲自确认这件事。他将信件递到米娅父亲面前。你认得这上面的字迹吗？米娅父亲看着信件，脸色瞬间变得惨白，冷汗顺着脸颊流下。他突然暴怒地吼道：“你这个愚蠢的女儿，竟然敢干扰你妹妹的前途！作为姐姐，你难道不觉得羞愧吗？”米娅看着愤怒的父亲，嘴唇颤抖着：“我没有。”阿萨德发出一声长叹，抬手按住额头。梳理这个女人！米娅急切地喊道：“阁下，请您仁慈一些，我求求您！”阿萨德转过身，冷冷地命令道：“把她带走。”自从被关进这座高塔，已经过去了3天。米娅看着太阳升起，又看着太阳落下。卫兵每天2次送来稀汤和水，那是他唯一的食物。沉重的脚步声在走廊回荡，一名卫兵骂骂咧咧地走上台阶。真倒霉，竟然要为了一个只会吃饭的罪犯，每天爬2次楼梯。米娅抓着铁栏杆望向栅栏外，一个穿着邋遢的守卫。或许我可以收买他。他缓缓伸出手，指尖轻轻搭在栏杆上。那个守卫先生。守卫回过头，眉头微皱地问道：“什么事？”米娅抬起手，展示着指尖那枚闪烁的戒指。你想要这枚戒指吗？牢房外的守卫胡须微微抖动。抓到你了！守卫猛地朝地上啐了一口。别耍这种卑鄙的小花招，你这个卑微的罪犯！他转过身去。这里没有人会为了这种东西背叛大公阁下，我们中没有一个人会这么做。对那个残暴大公的忠诚，
这到底是怎么回事？真让人沮丧。那个，我真的不是故意要把大公推下去的，我相信你。红发青年睁开眼回应道。但问题是大公本人并不相信，如果你就是那个寄出威胁信的人，那么顺手推他一把也就说得通了。真正的麻烦在于那封信，我不明白，在我转生之前，原来的米娅为什么要做出这种事？米娅曾经对阿萨德有着近乎妄想的执着，可为什么他会写信要求敌人离开王都？如果不是因为那次勒索的嫌疑，事情也不会变得这么糟糕。昏暗的走廊里，一个少年正四处张望。米娅注意到了这个孩子，他在找什么吗？米娅开口喊道：“嘿！”少年猛地一惊，转过身看向声音的方向。米娅隔着铁栏杆问道：“你是在找这个吗？”米娅微笑着说道：“你是来拿守卫忘掉的枷锁吗？真是个跑腿的好孩子。”少年愤怒地反驳道：“他才不是什么守卫，他是我爷爷！别想用闲聊来分散我的注意力，你这个满脸皱纹的老巫婆！”米娅的笑容僵在脸上。他刚才叫我什么？想让我给你展示一下童话里的巫婆是怎么对待小孩的吗？他猛地伸出手，隔着铁笼一把抓住了木桶。你只说对了一半，也说错了一半。我可没有满脸皱纹，也不老。少年猛地一颤，惊恐地盯着他，他的眼神瞬间变得凌厉，嘴角勾起一丝危险的弧度。但关于女巫的那部分倒是真的。少年被吓得大叫起来：“骗人！爷爷才不会撒谎！他说你是个满脸皱纹的老太婆，根本配不上大公，你对大公根本没戏！”米娅看着眼前大喊大叫的孩子，刚才那个守卫到底给这孩子灌输了什么？况且我根本就不感兴趣，好吗？少年挣扎着喊道：“总之快放开我的手！等这里的工作结束，我还要去广场卖花。”米娅疑惑地重复道：“卖花？”少年拎着水桶站在牢笼外回应道：“没错，就算你求我，我也不会给你一朵的，所以别指望了。”米娅强压着怒火：“这个小鬼，忍住！如果我现在发火，一切就都毁了。”他平复了一下心情，问道：“你为什么要卖花？”少年避开他的视线，低声说道：“3天后是我妈妈的生日，我想攒钱给她买一枚漂亮的戒指。”米娅若有所思地看着他，就像小说里那些卖花的孩子一样，这个孩子显然也过得不太好。如果我没记错原著剧情的话，现在可不是卖花的好时机。嘿，你知道距离春季庆典过去多少天了吗？少年露出嘲讽的笑容，回应道：“原来满脸皱纹的老太婆也这么蠢吗？”米娅强压下怒火，挤出笑容说道：“我被关在这座塔里太久了，已经记不清日子了。你能行行好告诉我吗？”少年看着他回答道：“今天是第5天。”米娅伸出手指数着。第1天。米娅看着眼前的少年说道：“我觉得你今天不该出去卖花，今天下午会下雨，而且是一场持续3天的暴雨。”少年皱起眉头，反驳道：“哈，你在胡说八道些什么？你这个皱巴巴的老太婆，你怎么可能知道这种事？”米娅露出灿烂的笑容，回应道：“我不是已经告诉你了吗？我是个魔女。我听说人们过去常把聪明的女人称作魔女。”少年愣在原地，一时间哑口无言。少年忍不住哭出了声。米娅看着他，露出一丝狡黠的笑意，真是天真。看来他终究还只是个孩子。少年低着头，神情沮丧地自言自语：“妈妈的礼物该怎么办才好？”米娅微笑着看向他，说道：“真是个孝顺的孩子，竟然一直在为母亲着想。让我来帮你吧，给你。”一枚戒指落入少年掌心，少年小心翼翼地捧起那枚戒指。哇，这枚戒指真漂亮！米娅露出灿烂的笑容说道：“作为交换，我需要你帮我一个小忙，就一点点。”少年猛地一颤，警惕地盯着米娅。他沉默片刻，语气生硬地问道：“你需要帮什么忙？快说！你这个满脸皱纹的恶罪犯小姐！”米娅无奈地叹了口气，从老太婆升级到小姐，我大概应该感到感激吧。少年转过头去，没好气地补充道：“别以为你给了我戒指，我就会放你出去。”米娅双手合十凑近铁笼，说道：“不是什么难事，超级简单。”少年斜眼看着他，听起来假透了。米娅深吸一口气，是时候拿出前世都不曾拥有的演技了。虽然这很令人尴尬，但非常时期只能用非常手段，至少要先洗清敲诈者的罪名。米娅捂住胸口，神情忧郁地看向眼前的少年，说道：“你可能已经听过那些传闻了，但我真的深爱着大公阁下。毕竟在小说里，那个男人的描写确实帅得无可挑剔。”米娅继续说道：“所以我只想最后一次告诉他我的感受。你能帮我把这封信偷偷交给大公阁下吗？”这下情绪总算到位了。既然现在的自己拥有美貌，就该更有自信一点。少年沉默地盯着米娅，随后叹了口气说道：“好吧，我会帮你的，小姐。我去给你拿纸和笔。还在叫我小姐啊？”少年突然停下脚步，像是想起了什么。但是写完这封信后，你必须彻底放弃大公阁下，明白吗？我的意思是，虽然你长得不赖，但大公阁下毕竟是特别的存在。米娅气得满脸通红。嘿，我也长得很漂亮好吗？你最好还是跟着那个一直守在他身边的军官。你明白我的意思吧？米娅脸上挂着僵硬的微笑，额角却跳起愤怒的青筋。啊，是的，听得非常清楚。夜色渐深，月亮悬在云层之后。阿萨德独自坐在书房的办公桌前，笔尖在纸张上沙沙作响。敲门声打破了深夜的寂静。他停下笔，抬头看向门口。书里抱着一叠文件走入房间。书里快步走到桌前，递出一份信件，说道：“阁下，有件东西需要您过目。”阿萨德接过那张纸，沉默地审视着上面的字迹。这上面的笔迹和那封勒索信一模一样。书里难以置信地问道：“什么？这不可能！那个敲诈者米娅现在正被关在塔里，不是吗？”阿萨德坐在桌前，神情严肃地分析着。目前只有2种可能的结论，要么是有内鬼，要么就是……书里立刻反驳道：“那是不可能的。东塔的守卫们，他们的家族世世代代都为乌里尔家族效力，
阿萨德微微侧过头，语气中带着一丝嘲讽。那么，这就意味着你诬陷了一位无辜的贵族小姐。舒里叹了口气，显得有些无奈。但是米娅也有过盗窃和袭击的前科，这很可能源于某种单方面的执念。就我们所知，他把我推倒可能只是个意外，况且他在东塔关了这么多天，惩罚已经足够了。舒里低声提议道：“为什么不干脆把敲诈的罪名也扣在那个女人头上？”阿萨德交叠着双手抵住下巴，语气中透着一丝无奈。舒里，我还要说多少次？骑士精神。行了，我知道了，我会立刻放他走。他侧过头看向窗外，此时窗外正下着瓢泼大雨，雨水猛烈地拍打着巨大的落地窗。阿萨德改了主意，不，还是等雨停了再说吧。舒里有些意外看向他，阿萨德继续说道：“如果里希扎家族没人来接他，他就要冒雨走回去。”舒里露出一丝玩味的笑容：“哎呀，大公阁下真是仁慈。明白了，等雨一停我就放人。”舒里注意到桌上的文件，顺便问一下：“您已经起草好移交文件了吗？是要把司法职责移交给普莱德家族了吗？”阿萨德翻动着手中的纸张：“是的，如果不准备周全，我可不想听莫林那个挑剔的老太婆对我唠叨个不停。莫林夫人作为现任家主，即便已经年过80，依然保持着强悍的气场。如果交接过程中出现任何差错，那位夫人绝对会大发雷霆，光是想想就让人觉得可怕。”阿萨德坐在书桌后，头也不抬地处理着公务。既然公文已经堆积如山，你还打算在那里闲聊多久？副官舒里无奈地叹了口气：“您难道不知道吗？为了处理您交代的那些琐事，我已经忙得不可开交了。阿萨德大人，如果那些事已经开始干扰你的正常工作，也许你该考虑雇个秘书了。”舒里看着埋首于书堆中的阿萨德，心里很清楚，这位大人大概只是单纯不喜欢让陌生人靠得太近。舒里像是突然想起了什么，补充道：“对了，无论你有多忙，请务必空出后天晚上的时间。今天一早收到了信鸽传书，领地的代表将在那天晚上抵达。”雨声在阴冷的牢房外回荡。那个孩子明明说过，信在下午就已经送到了。既然如此，为什么大公那边一点动静都没有？他猛地坐直了身体，一个可怕的念头在脑海中闪过。等等，难道他已经看穿了？难道他知道那封勒索信是我让他送过去的？这意味着……米娅感到一阵眩晕。如果他真的全都知道了，那我不仅会被指控盗窃和袭击皇室，还会加上勒索，甚至还有诈骗。他痛苦地抱住头，发出一声哀鸣。如果他真的什么都知道了，那我岂不是已经彻底完了？原著的故事怎么会扭曲成这样？在原本的故事里，米娅只是一个微不足道的小角色，她唯一的任务就是促成女主角和男主角相遇。如果米娅按照原计划，像故事里写的那样成为阿萨德大公的秘书，那么现在瓦伦蒂娜应该已经和皇太子在剧院的包厢里见面了。可现实却是，他们因为一场突如其来的暴雨，甚至没能说上一句话就各自回家了。如果我没记错的话，他们的下一次见面应该是在名媛舞会上。连绵不断的阴雨引发了民众的动荡，为了安抚人心，皇室决定提前举办名媛舞会。在那场舞会上，皇太子再次遇见了瓦伦蒂娜，两人翩翩起舞，顺理成章地坠入了爱河。在那之后，米娅作为一个背景角色，基本上从故事中消失了。她本该在瓦伦蒂娜的保护下平淡地度过余生。米娅猛地睁开眼，不能就这样结束，我绝不能让这种重大事件被毁掉，我必须逃出去。米娅观察着四周，想要离开这里，就必须利用守卫经过的楼梯，或者……他抬起头，看向高处那扇狭窄的铁窗，那扇狭小的窗户是这间囚室唯一的出口。米娅端起地上的碗，猛地将碗里的残水泼向窗户下方的墙壁，水渍在墙面上迅速蔓延开来，顺着石缝渗入，勾勒出一片潮湿的痕迹。米娅走上前去，伸手按住那块被水浸湿的墙砖，她沉嘴角微微上扬，露出一抹狡黠的笑意。果然有出去的路。几天后，米娅有些迟疑地开口道：“那个，我打算今天逃走，难道你不打算祝我好运吗？”男人隐没在阴影中回应道：“你还是打算利用这场雨来执行计划吗？这行不通的你会失败，你应该重新考虑。”米娅转过身，眼中带着一丝恳求：“先生，如果你一定要这么做，至少再推迟几天，求你了。”米娅并没有动摇。“我告诉过你，雨明天早上就会停，今晚是我唯一的机会。”男人有些不可置信地问道：“你怎么能这么确定？难道你真的是个女巫或者别的什么吗？”“很难解释，但明天早上雨一定会停的。”米娅深吸一口气，郑重地承诺道：“一旦我出去了，我保证也会找到办法帮你的。”这简直是疯了！还没等你穿过庭院，就会被刺穿身体。红发男人看向米娅说道：“如果你被抓住了，就算能活下来，也无济于事。你将面临大公残酷的审问，最后会像我一样变成废人。我没有时间犹豫了。”米娅站起身，走向高塔的窗边，她伸出手触碰着冰冷的石墙。这座塔是坚固的石头做的，但窗户区域不一样，框架是用泥土固定的，雨水一定已经让它松动了。米娅看着指尖的污渍，果然不出我所料。米娅费力地攀上高处的铁窗，双手死死扣住冰冷的栏杆，将它拆下。她脱下衬衫，双手用力揪住衣襟，猛地向两侧撕扯。现在要利用这件衣服了。米娅将外层的繁复长裙彻底撕碎，只剩下贴身的白色衬裙。她将撕下的布条首尾相接，熟练地打上死结，制成了一根简易的长绳。米娅深吸一口气，将布绳的一端用力抛向高处的铁窗，一切准备就绪。真不敢相信，我竟然真的在越狱。米娅长舒了一口气。好了，我要出发了。窗外正下着瓢泼大雨，雨水冲刷着高耸的塔楼。米娅翻出窗外，顺着绳索艰难地向下攀爬。壁炉里的木柴噼啪作响，
火光映照着静谧的房间。阿萨德独自坐在书房的扶手椅上，神情冷峻地注视着前方。门外传来了脚步声，泰文带着书里推门而入。他脱下旅行斗篷的兜帽，说道：“大公阁下，希望您一切安好。”阿萨德走上前与泰文拥抱：“我一直在等你，辛苦你远道而来了，泰文，您真是一点都没变，阁下。我的儿子有在好好辅佐您吗？”老实说，我一直很担心这件事。书里局促地拉低了兜帽，红着脸小声抗议道：“爸爸，别在大公阁下面前说这种话。”阿萨德笑了起来：“那么为了庆祝你平安抵达，喝一杯怎么样？我带了一瓶首都的酒，你一定会喜欢的。”红色的酒液在杯中晃动，阿萨德双手撑在桌面上，低头审视着铺开的地图。如果发生紧急情况，我们首先要打击的地方是……他伸出手，指尖划过地图上的某个位置，是马萨比尔庄园和附近的军械库吧？阿萨德转过身，看向身旁的泰文问道：“泰文，领地军队的准备情况如何？”泰文微微垂手回应道：“我们已经储备了足够的粮食和武器，只要您一声令下，随时可以向京城进军，至少有2个月的物资储备，不会有任何问题。”阿萨德冷静地说道：“很好。”信号一响，精锐骑兵就冲进皇宫，除掉皇太子。与此同时，领地军队要占领马萨比尔庄园和军械库，在那之后，我们要封锁周边区域。窗外有一道白影掠过，他猛地一惊，发出了短促的抽泣声。阿萨德眼神瞬间变得冰冷，难道有入侵者？他没有丝毫犹豫，直接拔出腰间的长剑，剑锋在黑暗中划出一道寒光。此时，在窗外的雨幕中，米娅正死死抓着床单拧成的长绳，她悬挂在半空中，正艰难地顺着墙壁向下攀爬。米娅赤着脚踩在湿滑的石墙上，脚尖不断打滑，她忍不住发出一声惊叹：石墙比想象中还要滑，马上就要到地面了，再坚持一下。就在这时，下方传来了低沉的交谈声：“您的命令是？”米娅屏住呼吸，身体僵在半空中。紧接着，另一个冰冷的声音回应道：“禁军王都除掉皇太子。”米娅猛地睁大眼睛，刚才听到的那些话，难道是叛乱阴谋？为什么偏偏在这个时候听到这些？如果被他们发现我偷听到了秘密，恐怕就不只是断一条腿那么简单了。真正的阿萨德是个彻头彻尾的疯子。高塔上方突然传来了急促的呼喊声：“有囚犯逃跑了！”米娅心中一惊，糟糕，他们发现我了！利刃划破空气的声音在耳边炸裂，米娅心中满是惊愕，现在他们竟然连剑都用上了吗？他脚下一滑，整个人向后仰去，失重感瞬间席卷全身。远处传来了急促的呼喊声：“卫兵，快叫卫兵！这就是我的终点吗？”回想起来，这一切真的就像一场怪诞的梦。如果我在这里死去，真的能回到那个真实的世界吗？我并不想要那些，好不容易才拥有了这样一张美丽的脸庞，我不想再回到过去那个满是伤痕、丑陋不堪的模样。来生，他也不想要。我不需要成为任何人，也不需要去达成任何成就，我只是想静静的休息。米娅松开了手，身体向后仰去，从高处坠落，穿着内衣从塔上跳下来。你不仅疯了，还是个暴露狂吗？米娅紧紧抓着胸前的衣襟，整个人僵在原地。书里看着眼前的米娅，语气中透着不耐烦：“你本可以在几天后就被释放，看看你现在都做了些什么。喂，你打算在他大公的怀里赖到什么时候？快滚开！”米娅猛地回过神来，慌乱的应道：“啊，对不起。”阿萨德长叹了一口气，脱下衬衫，他将衬衫披在米娅的肩头。阿萨德看向一旁的卫兵，下令道：“把那个女人带到审讯室去。”米娅被卫兵带走，她的双手被绳索束缚，赤着脚走在冰冷的石板地上。我想死，真的好想死。不，那不是真的，我其实想活下去。他猛地摇了摇头，我想活下去。穿着内衣从塔上跳下来，你不仅是个疯子，还是个露体狂吗？米娅有些恼火的鼓起脸颊，她没必要把话说的那么难听，又不是我想脱掉衣服的。只要一想到刚才只穿着内衣站在众人面前，米娅就恨不得立刻消失。但比起就这样死掉，她还是更想活下去。米娅低头看着被绳索紧紧束缚的双腕，心中默默道歉：“对不起，米娅，虽然这是你的身体。”沉重的木门被推开，发出刺耳的摩擦声。一名卫兵牵着绳索走进房间，说道：“我把囚犯带到了。”阿萨德静静地坐在阴暗的房间里，辛苦了。米娅低垂着眼帘，神色显得有些局促。阿萨德缓缓开口说道：“米娅，李希察，是的，大公阁下。”他心中充满了不安，偷听到谋反的计划，究竟会面临什么样的惩罚？仅仅是断一条腿，恐怕无法了解。他们一定会为了灭口杀了我。阿萨德打破了沉默，问道：“你是怎么知道会下雨的？”米娅猛地一惊，整个人愣在原地。哎，他支支吾吾地回应道：“那个，各位转生者们，请救救我吧！在这种情况下，我到底该说些什么才好？我总不能直接说这是我在小说里读到的内容吧？”米娅低垂着头，我并不知情，我不可能提前预知这种事。阿萨德沉默地注视着他，眼神中透着审视，希望这招能奏效。阿萨德终于开口说道：“让他进来。”沉重的房门被推开，发出刺耳的摩擦声。米娅有些疑惑地抬起头看向门口，红发男人狠狠咬了一口手中的肉。“你不是说过吗？接下来的3天都会下暴雨，而你打算趁机逃走？”米娅低声问道。“先生，到底是怎么回事？你真的是女巫吗？这太鲁莽了，还没等你走出花园，就会被刺穿身体的。只要我能出去，我发誓一定会找到救你的办法。”米娅瘫坐在阴暗的地牢里。“为什么？为什么你要这样对我？”红发男人居高临下的看着他，嘴角带着一丝嘲弄的笑意，说道：“所以我才叫你住手啊！他为什么要谎称自己的腿残废了？又为什么要告诉我关于大公的事？”米娅猛地抬起头，眼中满是不可置信。“这不可能！就为了一块肉，你就把我卖了吗？”
红发男人放声大笑起来。没错，多亏了你，我才吃到了比清汤好得多的东西。米娅眼中含着泪水，愤怒地控诉道：“你真是最差劲的人，你这个怪物！”够了！一个声音冷冷地打断了争吵。阿萨德语气平静地命令道：“执行他的判决。”米娅整个人僵在原地，难以置信地看着发生的一切。红发男人被卫兵死死按住，他挣扎着大喊道：“为什么？为什么？我不是已经把逃犯的信息告诉你了吗？到底是为什么？”阿萨德俯视着前方，说道：“犯下的罪行必须得到偿还，如果那是背叛之罪，就更应如此。一个人就这样在我眼前被拖走了，可恶！这种局面，我真的能靠口才脱身吗？除了叛徒，阿萨德再次开口说道：“我也非常厌恶骗子。我最后再问你一次，你是怎么预料到会下大雨的？”米娅紧闭双眼，眉头因紧张而紧锁。她深吸一口气，像是下定了某种决心。如果你能让其他人离开，我就告诉你真相。阿萨德拖着下巴陷入沉思，他挥了挥手，对周围的人下令道：“全部退下。”守卫们有些迟疑的回应道：“大人，请让那个人也一起离开。”舒里指着自己惊讶地问道：“我也要走吗？可我是您的副官啊！”阿萨德转过头，冷淡地看向舒里说道：“没听清楚吗？舒里，就按他说的做。”舒里神色焦急地劝阻道：“但是阁下，我们不知道这个女人会做出什么事。”阿萨德神色平静地回应道：“我能应付一个被绳子捆住的女人。”舒里急得满脸通红，大声反驳道：“她可不是普通的女人，您知道吗？她是在大雨中徒手爬下石塔的女人。”阿萨德闭上眼，语气冷淡地打断道：“舒里，别让我再说一遍。”舒里咬紧牙关，心有不甘。如果阁下出了什么意外，你绝不可能活着离开这里。米娅露出尴尬而无害的笑容回应道：“我根本没有那种本事。”米娅注视着眼前的阿萨德，真是一种奇妙的感觉，竟然能面对面见到我最喜欢的角色。但他很快收敛了心神，我必须保持冷静，现在是决定生死的关键时刻。米娅试探着问道：“大公阁下，您知道关于另一个世界的事情吗？”阿萨德沉默地看着他，没有任何回应，眼神中透出一丝疑惑。米娅继续说道：“我在那里读过关于您的故事，那个故事还有一个名字，叫做照亮你脸庞的月亮。”米娅看着他的反应，心想也许这真的有用。正如我所料，真话确实能够传达给对方。果然不出所料，你终究是个疯女人。米娅抬起头反驳道：“我一点也没疯，这里是一本小说的世界，我来自另一个世界，这是不可否认的事实。”阿萨德沉默了片刻，问道：“换句话说，你是想说我只是小说里的一个角色吗？”米娅垂下眼帘，至少对我来说是这样的。你有证据吗？米娅犹豫着开口道：“那个，阁下，您是一个有着恋母情节的角色，不是吗？”阿萨德皱起眉头，冷冷地说道：“说点我能听懂的话。”米娅继续说道：“当前任大公武利尔发动叛乱时，阁下的母亲杀害了自己的丈夫。”阿萨德的脸色瞬间阴沉下来。米娅并没有停下：“您的母亲杀死了您的父亲。”阿萨德低声打断道：“我一直在耐心地听你胡言乱语，但你现在越界了。”阿萨德猛地站起身，怒喝道：“在这个帝国里，谁敢说出这种话？你为什么要这样挑衅我？别告诉我你是马萨比尔派来的间谍！”米娅惊慌地摆着手解释道：“不，真的不是那样的。我知道现在很难让你立刻相信我，谈论过去的事情也无法作为证据，但我才刚来到这里，这就是我所知道的一切了。”阿萨德看着眼前快要哭出来的米娅，心中满是无奈。我竟然在和一个疯女人纠缠吗？他平复了一下情绪，说道：“我可以忘记你刚才说的那些话，作为交换，告诉我关于未来的事。如果你真的来自那个所谓的异世界，你一定知道些什么。谨慎选择你的措辞。既然我已经听了你的故事，你的性命就取决于接下来的回答。”米娅咬紧牙关，冷汗从额头滑落。我必须好好想想，如果说错一个字，我的命就丢在这里了。在原本的小说情节中，正是因为米娅成为了阿萨德的秘书，才创造了瓦伦蒂娜与皇太子相遇的机会。在原本的小说情节中，瓦伦蒂娜本该在那场名媛舞会上彻底没落，可她却在那时引起了皇太子的注意。从那一刻起，皇太子的情妇便开始对瓦伦蒂娜心生戒备。等等，皇太子的情妇？米娅抬起头问道：“那个皇太子现在的情妇是凯莎吗？”阿萨德回应道：“确实是她，但是……”米娅猛地睁大眼睛，心中飞快地盘算着，今年的名媛舞会不仅比往年提前了2个月，而且主办人就是凯莎。阿萨德看着米娅说道：“别胡思乱想了，举办名媛舞会是皇室成员才拥有的特权和义务，皇室绝不可能让一个情妇来主持这种盛会。”米娅露出微笑，将计划提前2个月，是因为那场雨。雨水带来的损失会非常惨重，民众的情绪也会因此陷入动荡。通过一场华丽的宴会来转移他们的注意力，并鼓励贵族们消费，这就是恢复民心的计划。阿萨德拖着下巴陷入沉思，这套逻辑确实有其道理，但要把名媛舞会托付给他，简直是无稽之谈。如果已故的皇后知道这件事，恐怕会晕过去吧。米娅注视着前方，无论那是真是假，一切很快就会见分晓。阿萨德神色冷峻地俯视着他说道：“很好，我会给你1个月的宽限期。舒里你在吗？”舒里推门而入，恭敬地回应道：“在。”请您吩咐。阿萨德指着米娅命令道：“把这个女人关起来，严加看管。那么米娅，李希察，你最好祈祷1个月后自己的命运。”米娅仰起头看向阿萨德，说道：“阁下，如果我所言非虚，我认为您应该重新考虑对我的态度。”舒里心中满是疑惑，那个女人她真的清醒吗？米娅微微侧过头，脸上带着一丝若有若无的笑意，说道：“因为我知道一种方法，能让大家在未来都获得幸福，而且不需要留下一滴血。阁下，您也不想在最近失去任何珍视的人吧？”
带他走。阿萨德推开沉重的大门，走在昏暗的长廊中。书里去调查米娅、里希察，他最近有没有什么奇怪的举动？任何反常的事情都不要放过。他停下脚步，眼神中透着冷冽。无论是什么，把你能查到的所有信息都挖出来。庭院内水波粼粼，看来阿萨德大公并没有离开首都的打算。我本以为他不会被一封威胁信吓到，果然如我所料，看来得用另一种方法把他引出首都了。一名随从走上长廊，站在纯平身后，恭敬地回应道：“是的，正如您所说，皇后一案的嫌疑已经落在了里希察身上，他已经被囚禁了。”纯平点点头，那比我想象中要快，看来利用他的笔记是正确的决定。随从继续汇报道：“另外，我还有一个更有趣的消息。”阿萨德大公似乎收到了第二封恐吓信。纯平猛地转过身，神色中满是惊愕：“什么？我明明没有派人送过信。”随从继续说道：“是的，但据说信上的笔记与第一封完全一致。”纯平陷入了沉思，到底是谁？我雇佣的那个伪造者正处于监视之下，他不可能擅自行动。你有什么线索吗？知道可能是谁做的吗？随从支支吾吾地回应道：“这个。”纯平冷冷地打断他：“直说吧。”随从沉默了片刻，没有立刻回答。纯平推了推眼镜：“你是想说那个笨手笨脚的米娅，竟然亲手写了那封信？她可是个连大公用过的叉子都会偷的无用女人。”身旁的随从低声推测道：“或许她是为了洗清自己的嫌疑，毕竟笔记一模一样。除此之外，没有别的解释了。”纯平大人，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既然那个女人的嫌疑已经洗清，大公肯定会为了寻找真凶而展开彻底调查，调查的矛头很有可能会指向您。那个女人认出您的脸了吗？随从冷静地回应道：“没有。实际上，这正是最奇怪的地方。她在庄园见到我时，如果觉得有什么不对劲，那才比较自然。”纯平背对着随从下达命令：“暂时继续监视那个女人，我要去查阅预言书。”随从恭敬地低头回应道：“明白了，纯平大人。直到最后，我都会是您忠诚的仆人。”纯平独自翻开手中的古籍，米娅、里希察是叫这个名字吧？瓦伦蒂娜的姐姐。除此之外，并没有其他值得注意的信息了。阿萨德独自走在皇宫的长廊上，脚步声在空旷的大厅内回荡。没想到你走得比我这个老太婆还要慢。莫林夫人。莫林叹了口气，在皇宫里，你应该闭紧嘴巴，收起下巴，迈着轻快的步伐走路。难道前任大公乌里尔没有教过你这些吗？阿萨德垂下眼帘，我的无能让先父蒙羞了。他收敛起思绪，向身旁的莫林伸出手臂，请允许我为您引路，今天也拜托您指引我了。莫林发出一声轻笑，搭住他的手向前走去。宴会厅的大门敞开，侍者高声宣布道：“普莱德家族的2位首领到。”罗莎姆看着走近的2人，说道：“你们迟到了。”站在他身旁的纯平推了推眼镜，露出一丝意味深长的微笑。莫林在书里的搀扶下，缓缓步入大厅。这副老骨头走动起来确实费时，不过4大贵族家族已经很久没有像这样齐聚一堂了。4人走向大厅深处，侍从高声宣布：“皇太子殿下驾到。”皇太子在众人的注视下现身，他神情肃穆，环视着在场的贵族们，说道：“今天召集各位前来，是为了通知大家，舞会的日期将提前举行。”阿萨德听闻此言，眼神中闪过一丝惊讶，难道真的像那个女人说的一样吗？纯平推了推眼镜，说道：“英明的决定，殿下，这是让那些只会抱怨的人闭嘴的最好办法。1个月后，皇宫将举行名媛舞会，按照传统，各大显赫家族将轮流举办自己的舞会。我很好奇，今年哪个家族举办的舞会最华丽？毕竟皇后陛下现在不在场。”阿萨德看向前方问道：“这场舞会的主办者是谁？”我从不知道阿萨德大公对舞会这么感兴趣，你平时甚至都不会露面。纯平发出一声轻笑，他推了推眼镜，神情中透着一丝难以捉摸的深意。皇太子嘴角微微上扬，露出一抹意味深长的微笑。我决定将这次的主持工作交给凯莎。仔细想想，我听说他和阿萨德大公之间似乎有着某种联系。阿萨德沉默地站在一旁。皇太子从座位上站起身，那么今天就到此为止，散会吧。阿萨德低声问道：“陛下的身体状况最近有什么变化吗？”皇太子停下脚步，陛下真是个幸运的人，能拥有像你这样忠诚的臣民。他微微侧过头，眼神中透着一丝难以捉摸的深意。遗憾的是，目前还没有任何康复的迹象。如果发生任何意外，我会以适当的方式通知你。阿萨德垂下眼帘，目光中闪过一丝复杂的情绪。今年的名媛舞会将比往年提前2个月举行，这次舞会的主持人将由凯莎亲自担任。那个荒谬的预言。米娅坐在华丽的会客室内，面前摆放着精致的甜点，她微微扬起下巴，神情中透着一丝不易察觉的狡黠。阿萨德注视着眼前的女人，她是个精明的女人，本能地察觉到自己正处于有利的地位。阿萨德打破了沉默，问道：“要尝一口吗？”米娅并没有动摇，我要先听听你想说什么。阿萨德微微一笑说道：“我费了这么大劲为你准备这些，别太拘束了。”米娅扬起头，果断地拒绝道：“不，我可不想被绞死，更不想把一切都搞砸，请先告诉我，你把我叫到这里来的真正原因。”阿萨德陷入了沉默，很难相信他是在里希扎家族长大的。那个家族的人总是过分在意他人的眼光，而他却能如此直白地说话。阿萨德打破沉默说道：“好吧，我会开门见山地说明，我绝对想要避免的一件事，就是误判形势，并让我的部下受伤。你所说的那个方法究竟是什么？那个不需要流血就能让所有人都获得幸福的方法？那么这是否意味着你信任我？”阿萨德回应道：“好吧，暂时就先这样认为吧，至少目前是这样。”米娅急切地问道：“所以这代表我的安全得到了保障，对吧？”他掰着手指细数着那些恐怖的刑罚，绞刑、火刑、斩首，这些都再也和我没关系了，对吗？
阿萨德简短的回应道：“是的。”米娅并没有停下，他眼神中透出一丝恐惧，或者是被打断双腿之类的。阿萨德有些迟疑：“那个好吧，还有什么？”米娅显得有些局促，支支吾吾的说道：“就是那种强行把我拖上床之类的，你应该不会对我做那种事吧？”阿萨德脸色阴沉的可怕，这个女人到底把我当成什么人了？他冷笑着回应道：“哦，你大可放心，那种事绝对永远都不会发生。”米娅双手合十，脸上写满了兴奋。既然如此，她迫不及待地扑向桌上的甜点，发出一阵满足的感叹：“入口即化太丝滑了。”阿萨德无奈地叹了口气，想到领地的未来竟然要依靠这样一个贪吃的女人，心中便涌起一阵复杂的情绪。米娅似乎察觉到了对方的视线，她停下动作，嘴里还塞着食物，有些尴尬地辩解道：“我这几天都没好好吃过一顿饭。”阿萨德收回目光，语气平淡地回应道：“那就这样吧。”为了能有一个完美的结局，阿萨德沉默地坐在一旁，双臂交叠在胸前，冷淡地注视着他，就像在原本的故事里，我的妹妹瓦伦蒂那会和皇太子殿下在一起，不，她只需要和皇太子殿下联姻。阿萨德露出疑惑的神色：“哈？你觉得我会相信那种故事吗？”米娅并没有退缩，在原本的故事里，我的妹妹瓦伦蒂那会成为皇后，在那之后，帝国会在皇帝的统治下进入繁荣时代。作为一名受人爱戴的英明统治者，阿萨德靠在椅背上，沉默地看着他。这一切难道不是为了里希扎家族的利益吗？没关系的，身份的差距或者情妇的存在都不会成为问题，因为随着时间的推移，殿下和瓦伦蒂娜最终会深深地爱上彼此。他按住胸口，神情笃定地建议道：“殿下只需要像原著故事里那样安排他们见面就可以了。”阿萨德冷冷地开口问道：“这场见面应该在什么时候发生？先听听看吧，听完之后再做决定。”米娅看着他，放低了声音说道：“实话告诉你，这件事我没法告诉任何人。”阿萨德抬起头：“你错过了吗？”米娅看向阿萨德说道：“是的，就是你逮捕我的那天。原本在那一天，我本该成为阁下的秘书，并为瓦伦蒂娜和皇太子的见面创造机会。”阿萨德端起茶杯抿了一口，这难道不只是为了他自己的自保吗？阿萨德放下茶杯问道：“那么偷走我的财物，还有拿走我的头发又是怎么回事？”米娅在沙发上挥了挥手回应道：“哦，拜托，正如我所说，那些都与现在的我无关。”米娅继续说道：“下一次机会是名媛舞会，正如我所言，舞会的时间被提前了，不是吗？”阿萨德沉默地听着，他不得不承认，这是一个无可辩驳的事实。这个女人所说的话确实都成真了。在原本的故事里，皇太子会在那天对瓦伦蒂娜一见钟情，并邀请她共舞，即便那是命中注定的发展，但为了以防万一，还是谨慎些比较好。所以，米娅坐在沙发上，兴致勃勃地提议道：“您为什么不雇一位秘书呢？”阿萨德大公竟然雇了一名常驻秘书，那个从不轻易让人靠近的大公，而且听说对方还是个女人。走廊里，几名女仆聚在一起，窃窃私语。听说她甚至还没举办过成年礼，年纪竟然这么小吗？那还不算什么，我听说那位见习秘书直到前几天为止，都还被关在塔里当囚犯呢。米娅坐在床边长长地叹了一口气，这些议论声可真大啊！她微微垂下眼帘，嘴角却露出一丝淡淡的笑意。不过比起前世经历过的那些，现在这种程度的冷遇根本不算什么。很好，米娅，李希察，我任命你为我的礼宾秘书。你的首要任务是让瓦伦蒂娜进入皇宫，并为她提供全面的支持。米娅心中一阵狂喜，在我的前世，我甚至连申请筛选都无法通过，而现在这不仅是一份包吃包住的工作。虽然这里紧邻着大公的卧室，米娅躺在柔软的床上，心中却难免有些忐忑。偏偏只有这个房间有空位吗？我大概会被女仆们讨厌吧。其实我还没读完那本名为《照亮你脸庞的月亮》的小说后半部分，那本书的情节相当平庸，听说单行本很快就要出版了。我原本打算到时候再看，但在原著的序幕里，瓦伦蒂娜已经是皇后了，那种发展应该不会在故事的后半段被推翻吧？对吗？一阵敲门声响起，米娅猛地睁开双眼，她从床上坐起身，谁在那里？那个，你知道现在是什么时间吗？阿萨德沉默地注视着他。米娅从门缝中探出头，看着走廊里站着的阿萨德和舒里。大公，为什么大家这个时间都聚在这里？米娅揉了揉眼睛，小声猜测着，那个是起火了吗？还是进小偷了？阿萨德无奈地扶住额头，语气中带着一丝疲惫。你居然还在睡觉，甚至连动都没动一下。你觉得现在是什么时间了？米娅愣在原地，茫然地回应道：“哎，可是现在还是半夜吧？难道不是吗？”阿萨德冷冷地打断了他：“不，早就是早晨了。你的闹钟已经响了很久，你却一点反应都没有。”米娅这才反应过来啊，所以大家才在这个时间一直敲门啊。对不起，真的非常抱歉。米娅垂头丧气地想到，入职的第一天真的可以这样度过吗？米娅瘫坐在椅子上，辞职的念头在脑海中疯狂叫嚣。阿萨德到底是不是个正常人？从黎明到深夜，他竟然一刻不停地在工作。米娅抱着厚厚的文件站在桌边说道：“公爵大人，文件已经全部整理好了，请您过目。”简直像个不知疲倦的机器。米娅看着堆积如山的新任务，勉强维持着笑容说道：“今天的工作量似乎有点太多了。”阿萨德神色冷淡地回应道：“这其实是很轻松的一天。”米娅脸上的笑容僵住了，这绝对不可能是真的，他一定是故意的。他走到镜子前，看着里面
那个憔悴的身影，刚重生时的那种神采奕奕早已消失不见，取而代之的是无尽的疲惫。米娅深深地叹了口气，真的太累了，这种日子恐怕一天也过不下去了。门外突然传来了敲门声，阿萨德的声音隔着门板响起。秘书。米娅吓了一跳，连忙回应道：“在。”阿萨德平静地说道：“用餐时间到了。”米娅回应道：“明白了，我马上就过去。”他鼓起脸颊，心中默默祈祷：“拜托了，就让我平平安安地度过今天吧。”长桌上摆满了丰盛的佳肴，米娅切下一块肉放进嘴里，这里的食物果然是最棒的。她一边享受着美味，一边偷偷看向不远处，而且还有那个男人。阿萨德正优雅地举起酒杯，米娅看着他的侧影，心跳不由自主地加快。他果然就是我心目中最理想的男人。仅仅是看着他，心中所有的痛苦与悔恨似乎都烟消云散了。阿萨德察觉到了这道视线，他微微抬起眼帘，冷淡地看向米娅。米娅猛地回过神，发出一声惊呼。阿萨德放下手中的酒杯，说道：“秘书，你盯着我看了很久了，我是不是可以认为你的工作已经全部完成了？既然如此，开始汇报吧。”米娅顿时陷入了慌乱，收回我刚才想的那些话。她深吸一口气，强撑着镇定开始汇报。总之，即将举行的名媛舞会邀请函已经发往首都所有的贵族家庭了。这次最大的不同在于，参加者必须提交一份捐款才能入场。阿萨德冷冷地问道：“那么这份捐款的目的是什么？”米娅愣住了，她支支吾吾地回应道：“啊，那个目前还没有明确说明。”阿萨德长叹一口气，语气中充满了失望。米娅紧张地缩起了脖子。阿萨德猛地站起，伸指着米娅，怒斥道：“你难道没有独立思考的能力吗？这段时间你到底都学了些什么？”米娅吓得流出了眼泪，连声道歉：“万分抱歉，我会更加留心的。”阿萨德按住额头，一份合格的报告应该包含完整的上下文，不是吗？难道所有事情都必须由我亲自动手吗？阿萨德深深地叹了一口气，终于完成了。他如释重负地合起双手，今天总算提前结束了，终于可以坐下来好好享受一顿晚餐。是啊，我想不是，又是你吗？书里面无表情地咀嚼着食物，眼神中透着毫不掩饰的冷漠。米娅僵在座位上，这一切都要归咎于米娅转生前的那些所作所为。副官书里显然对米娅厌恶至极，而这种厌恶并非毫无理由。无论在何时何地，只要两人相遇，书里的目光总是如影随形，充满了审视与敌意。他的眼神真的好可怕，简直就像认定我在密谋什么坏事一样。米娅坐在桌前，机械地往嘴里塞着食物。工作本身已经够辛苦了，还要忍受这种待遇。说实话，我快到极限了，真想把辞职信直接甩在他那张自鸣得意的脸上。但好运总是眷顾忍耐的人，只要瓦伦蒂娜最终能和皇太子在一起，我就能靠着那些残羹剩饭过上安逸的生活。对我来说还是有希望的。餐桌旁，阿萨德正神情冷峻地审阅着文件。米娅看着阿萨德工作的样子，心中暗自赞叹，甚至忍不住在心里为他打出了满分。不得不承认，光是看着这位大公，所有的压力似乎都消失了。仔细想来，他也是大部分压力的来源。阿萨德冷冷地开口道：“秘书。”米娅猛地惊醒，慌乱地回应道：“是的。”他下意识擦了擦嘴角：“我刚才是不是流口水了？”阿萨德看着他问道：“你是缺乏自觉，还是听力有问题？”米娅有些恼火地想到，这话是什么意思啊？一名老管家走上前，手中托盘里放着一封信，有一封给小姐的信。米娅疑惑地看着托盘，给我？谁会给我写信呢？我根本没有朋友啊。书里在一旁低声说道：“那可不是什么值得骄傲的事。”米娅接过信封，当她看清上面的图案时，脸色瞬间变得凝重。这是里希扎家族的家徽，我有种糟糕的感觉，也许我不该打开它。还没等米娅反应过来，书里已经伸手夺走了那封信。他看着信封说道：“这不是里希扎家寄来的吗？”米娅猛地站起身，焦急地喊道：“等等，你不能就这样！今年的名媛舞会只有瓦伦蒂娜可以参加，虽然多亏了皇储殿下，我们才勉强保住了家产，但你应该很清楚这个家现在的处境。你父亲真是个极品。”米娅快步走上前，从他手中夺回了信件。“我先告辞了，公爵大人。”阿萨德简短地回应道。米娅转身离开，鞋跟踩在地面上发出清脆的响声，竟然未经允许就阅读年轻女士的私信，这可不是一个正经骑士该有的行为。书里神色显得有些局促。“我知道那件事，但是如果瓦伦蒂娜正在和他的父亲密谋什么呢？”阿萨德坐在餐桌旁，手指有节奏地轻敲着桌面。“所以呢？那封信剩下的内容写了什么？”书里愣了一下。“哎，您刚才不是还说偷看年轻女士的私人信件是非骑士所为吗？”阿萨德摘下眼镜，神情依旧冷峻。“这其中可能存在阴谋，你的职责就是找出任何可能对我造成威胁的事物。”书里无奈地低下头，小声应和道：“是，您说的对。”真是的，这家伙在对自己有利的时候还真是厚颜无耻。沉重的脚步声踏在泥泞的草地上，溅起一片污浊的水花。啊！米娅看着自己被泥土弄脏的裙子和鞋子，现在连衣服都变得一团糟了。她深深地叹了一口气。那封信里没有一个字是关于她的，甚至连一句虚伪的关心都没有，通篇只提到了钱，必须为瓦伦蒂娜的社交界首秀准备捐款。为什么不向阿萨德大公预支一笔钱呢？意图再明显不过了，他们想用长女辛苦换来的钱，让心爱的小女儿瓦伦蒂娜完成华丽的登场。我从读原著故事时就知道会发生这种事，我想即使她受了一点苦，她的辉煌时刻也会在结尾到来。但也许是因为现在自己成了米娅，这种理所当然的牺牲让她感到无比沉重。米娅这一生始终在遭受这样的对待。然而
我曾经竟然那样仰慕过他。如果去请求阿萨德，他一定会为瓦伦蒂娜准备好那笔捐款。在原本的故事里，米娅正是为了应对这种时刻才成为了秘书，但我不想那样做。这种无理的要求恐怕不会是最后一次。在麻烦继续堆积之前，我必须亲自去把这件事彻底解决掉。即便我刚才还在心里发过誓。一辆华丽的马车正缓缓停下，那是怎么回事？为什么会有这么奢侈的马车？他推开门走出去，难道除了乌里尔家族，我还向其他人借过钱吗？现在是来收债的？不，绝不可能！父亲张开双臂迎了上来。米娅吓了一跳。什么？父亲笑着问道。我们特意从乌里尔家族派了这么漂亮的马车过来，你为什么不坐呢？米娅尴尬地回应道。哈哈哈，我只是想走走，原来是乌里尔家族派来的，可为什么没人提前告诉我？他看向一旁，家主看起来心情不错，所以我没被解雇对吧？大管家竟然也在，既然他在笑，那就意味着没问题吧。既然米娅小姐已经到了，我现在就传达乌里尔大公托付给我的口信。米娅立刻回应道。好的，我就直说了，瓦伦蒂娜小姐参加社交界的捐款已经上缴国库，因此她参加舞会的资格已正式获得批准。米娅愣在原地，发出疑惑的声音。这是邀请函，请收下。大公阁下衷心希望您能出席，并期待您的到来能为舞会增色。瓦伦蒂娜接过请帖，露出欣喜的神色，回应道：好的，非常感谢，请代我向大公阁下转达谢意。父亲看着瓦伦蒂娜，露出满意的笑容。我就知道，大公看瓦伦蒂娜的眼神绝不寻常。那时候，如果那个女孩当时没有冒失的撞上他，这一切本该更早发生。管家轻咳一声，打破了沉寂。那么这里还有一条大公阁下特别交代要传达的信息：瓦伦蒂娜小姐的社交季初次登场教育将由乌里尔家族全权负责并监督。父亲露出欣喜的神色，合起双手感叹道：啊，果然不出所料。管家却话锋一转：然而，大公阁下之所以提供如此慷慨的支持，完全是出于一个原因，这是为了表达对米娅小姐为乌里尔家族所做出的卓越贡献的深切感激。刚才还满脸喜悦的父亲顿时僵在原地。瓦伦蒂娜打破了尴尬，她拍着手，脸上洋溢着灿烂的笑容，说道：天哪，姐姐，这真是太棒了，竟然能得到阿萨德大公阁下如此深厚的信任。信任那个男人吗？到底是从什么时候开始自己变得这么重要了？米娅愣在原地，脑海中一片混乱，这到底是怎么回事？这种荒谬的画面怎么可能是真的？绝对不可能！信任那种关系绝对不可能存在。阿萨德虽然长得英俊，但他简直像恶魔一样压榨我工作。米娅猛地摇晃着瓦伦蒂娜的肩膀，清醒一点，千万别被那张脸给骗了。当然，这些话米娅也只能在心里呐喊，根本无法说出口。瓦伦蒂娜亲昵地挽住米娅的手臂，说道：谢谢你，姐姐。米娅只能尴尬地回应道：啊，这太不可思议了，难道是真的吗？阿萨德大公竟然会为了我挺身而出？不，绝对不可能。米娅正出神时，身后传来一个声音：米娅小姐。米娅回过头应道：是的。管家继续说道：我们也有件东西想送给你。米娅疑惑地接过对方递来的信封，她惊讶地屏住了呼吸。这是名媛舞会的邀请函。这是。管家微笑着解释道：这是阿萨德大公送给您的礼物。难道他真的信任我吗？我可以稍微期待一下吗？白鸽掠过庄园的上空，阳光洒在繁茂的枝叶间，整座府邸在晨光中显得格外静谧。米娅快步穿过长廊。阿萨德大人。他走到阿萨德面前，深深地弯下腰，行了一个标准的90度礼。感谢您对我以及我妹妹的慷慨关照，我由衷地向您表达谢意。阿萨德正坐在办公桌前处理公务，他停下手中的笔，沉默地看着眼前这个行大礼的女孩。阿萨德终于开口打破了沉默，这并不是什么值得感激的事情。公爵秘书的妹妹竟然穷到连社交舞会都参加不了，这简直有损我的威严。米娅发出一声闷哼，原来是因为这个。信任吗？人们可不会轻易改变，应该没人看见我吧？要是被谁撞见了，肯定又要挨一顿训。他揉了揉酸痛的后背，发出一声叹息。阿萨德指尖轻轻抵住下巴，露出一丝意味深长的神情。有了这个，或许我已经还清了初次见面时的误会。那时候我觉得他简直是个疯子。米娅站在窗边，轻轻抚弄着自己的长发，顺便问一下，你去过裁缝店了吗？如果你要为舞会订购2件礼服，时间已经不多了。米娅转过身，脸上带着自信的微笑。我已经给那位皇太子赞不绝口的名裁缝写了信，只要穿上那些礼服，皇太子殿下一定会瞬间被瓦伦蒂娜迷住的，绝对没错。舒里推开房门，手里拿着一封信函，说道：秘书小姐，有您的信，虽然不知道是哪家礼服店寄来的，但有人把这封信扔在大门口就跑了。米娅疑惑地重复道：礼服店，礼服店。她猛地冲上前去，一把夺过信函，喊道：给我吧。舒里愣在原地回应道：好的。米娅迫不及待地拆开信封，快速浏览着信中的内容，她的脸色瞬间变得僵硬，发出一声沉重的叹息。阿萨德坐在书桌后，察觉到异样。怎么了？米娅拿着信纸，神情沮丧地说道：信上说皇太子的情妇已经提前预约了，所以他们不再接受任何订单。既然这样，我必须赶紧去联系2流的裁缝才行。舒里站在一旁，双臂环抱在胸前，说道：我觉得那行不通。我刚从商业区回来，那里已经乱成一团了。礼服舞会的日期突然提前了，这个消息像炸弹一样在社交界引爆，所有的礼服店瞬间被抢购一空，到处都是为了争夺华服而陷入疯狂的人群。米娅咬着指甲，满脸愁容的在房间里踱步。我需要2套礼服，可是现在这种状况，难道真的没有办法了吗？
他突然停下脚步，转头看向身旁的舒里，眼神中闪过一丝决然。他猛地扑向舒里，双手死死抓住他的衣领，大喊道：“肯定有办法的，舒里！”舒里被这突如其来的举动吓了一跳，他身体后仰，惊慌地喊道：“干什么？你疯了吗？要叫去外面叫！”米娅完全不理会他的反应，继续大声哀求道：“求求你了，帮帮我吧！”舒里被吵得头疼，我说了给我出去！舒里快步走在花园的小径上，身后的脚步声却紧追不舍。他猛地停下脚步，转过身，愤怒地吼道：“我不是已经说过了吗？我不愿意，快让我一个人待着！”米娅歪着头，一脸无辜地问道：“哎，你是在跟我说话吗？”舒里被噎得一时语塞。米娅凑上前继续说道：“只要你答应我一个小小的愿望，我马上就会消失。”舒里毫不退让地回应道：“我也已经说过了，不行。”米娅有些委屈地嘟囔着：“这又不是什么难事，只有你能做到啊！”舒里忍无可忍地大喊道：“那你直接去跟索菲亚说啊！”米娅垂下头，语气变得低落：“但是索菲亚并不喜欢我，就算我去求她，她也根本不会听我的。虽然对我来说结果其实都一样。”米娅愣住了，疑惑地问道：“你在说什么啊？索菲亚不是挺喜欢你的吗？”舒里的话让舒里瞬间涨红了脸：“什么？不可能的！索菲亚喜欢的应该是公爵大人吧？”米娅摆了摆手，自顾自地分析道：“不对，他那只是单纯的崇拜而已。”舒里疑惑地问道：“追星族那是什么？”米娅兴致勃勃地解释道：“那是代表崇拜的情感，为某人加油，希望对方获得成功，就是那种心情。”舒里若有所思地回应道：“如果是那样的话，索菲亚似乎有点过头了。她总是说想帮大公阁下洗澡，帮大公阁下洗澡。舒里，连我都想尝试一次帮她洗澡呢。换句话说，那是每个女人至少都会有一次的想法。”舒里无言以对。米娅突然激动地大喊道：“但是索菲亚对你的感情是不一样的，比如你们在花园偶遇时，她总是盯着你离开的方向看个不停，还有当他拿到好吃的点心时，总是会特意为你留出一份，这些我可都是亲眼看到的。”听了这些，你还能说他不喜欢你吗？舒里脸上泛起红晕，有些动摇的低声问道：“你真的确定吗？索菲亚喜欢我？”米娅在心中暗暗给自己打气，再加把劲就成功了。米娅快步走到舒里身前，神色认真地说道：“舒里，你是唯一一个能让索菲亚听进去话的人了，这是连阁下都做不到的事情。”一个低沉的声音突然从两人身后响起：“连我都做不到的事情。”米娅被吓得尖叫出声，惊恐地捂住胸口喊道：“不要这样突然冒出来啊！我的心脏都要跳出来了！”阿萨德站在他们身后，神情平淡地问道：“真的有那么令人惊讶吗？难道我不该听到你们在谈论什么吗？”米娅急忙摆手回应道：“不是那样的。任谁看到你这副满头大汗的样子突然出现，都会被吓一跳吧？他刚刚是去运动了吗？怎么出了这么多汗？”阿萨德擦了擦颈间的汗水：“所以你们刚才在聊什么？”舒里站在一旁有些尴尬地笑了笑：“那个关于那件事。”米娅盯着阿萨德湿透的衣襟，他该不会是正准备去洗澡吧？米娅脑海中浮现出浴室里的场景。阿萨德打断了他的胡思乱想：“秘书。”米娅吓了一跳，大声回应道：“在。”阿萨德一边走着一边问道：“你刚才说的话是什么意思？”米娅有些局促地绞着手指解释道：“啊，那个关于那件事。索菲亚有个表亲在更衣室当学徒，她的手艺非常出色，只要几天时间就能缝制出一套社交季礼服。”米娅继续说道：“所以我拜托舒里去向索菲亚请求帮忙。”当时舒里看起来非常为难。阿萨德劝说道：“舒里，这不是什么难办的请求，你就听听他的想法吧。”舒里最终只能无奈地答应下来。好的。米娅看着舒里离去的背影，忍不住笑出声来：“噗，你看到了吗？看他走路的样子多僵硬，他看起来真的很紧张。”阿萨德沉默地听着米娅的笑声，脑海中却浮现出一群小鸭子。“你打算让一个学徒来处理礼服？”米娅愣了一下：“什么？”阿萨德若有所思地问道：“那也是原著里的信息吗？”米娅肯定地回答道：“是的，在原著中，瓦伦蒂娜因为没能准备好舞会的礼服而非常苦恼，这就是当时的解决方法。”阿萨德拖着下巴低声说道：“还真是方便啊。那么关于索菲亚喜欢书里的事，也是小说里写的吗？”米娅愣了一下，随即大声反驳道：“不，那种事只要看一眼就能知道吧？难道您看不出来？”那阁下。阿萨德陷入了沉默，一时间不知该如何作答。米娅突然看向远处，惊喜地喊道：“啊，书里回来了！我想不用问也能猜到结果了。”米娅收回目光，自言自语地思索着，礼服的问题解决了，接下来是首饰啊。如果能用到里西扎家族的珠宝，应该就能应付过去了。阿萨德看着米娅，心中暗自思忖：我原以为他并不在乎大女儿，毕竟他表现得那么偏爱小女儿，但看来他终究还是个父亲。他开口问道：“珠宝？”米娅点头回应道：“是的，我听说父亲要把母亲留下的珠宝给瓦伦蒂娜。”阿萨德的眼神微微一动：“那你呢？”米娅愣了一下，阿萨德开口问道：“你有可以佩戴的珠宝吗？”米娅心中疑惑，他为什么要问这个？难道是在关心我吗？他有些局促地回应道：“啊，那个没关系的，我只要从衣柜里找点剩下的碎布头，系在脖子上当丝带就好了。”阿萨德的脸色瞬间阴沉下来。碎布头？米娅吓得缩了缩脖子。阿萨德冷冷地说道：“多余的丝带？你是打算用这种寒酸的样子把乌里尔家族的名声丢进泥潭里吗？”米娅捂住嘴：“啊，当然不是，竟然说我寒酸，真是个疯子变态，仗着自己是乌里尔大公就口无遮拦，明明长了一张那么好看的脸，性格却是最差劲的，真是浪费了那副长相。”阿萨德看着哭丧着脸的米娅，无奈地叹了口气：“舒里，
书里立刻挺直脊背，大声回应道：“在。我已经习惯了大公的行事风格，不要再胡思乱想了，只要按照原有的计划，让故事走向结局就好。”草丛中传来细碎的脚步声，米娅停下动作，疑惑地转过头去。管家端着托盘走来：“大公，按照您的要求，我已经把异国之春带过来了。”异国之春听起来就像是一个有着悠久故事的称呼。阿萨德接过托盘上的首饰盒，他伸手打开盒盖，里面静静躺着一枚璀璨的珠宝。米娅看着那枚宝石，它在阳光下闪烁着昂贵的光芒，美得令人屏息。阿萨德转过身看向米娅说道：“秘书。”米娅猛地回过神来，应道：“在。”过来。米娅顺从地走上前去，阿萨德伸出手取下她的发带。米娅屏住呼吸，阿萨德低声问道：“这样可以吗？”米娅愣在原地，为什么突然要动我的头发？阿萨德手里拿着一条精致的发带。好了，转过身去。米娅顺从地转过身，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我才刚决定不要胡思乱想，不要让自己再次失望，可他现在又在做这种让人误会的事情，难道他是故意让我心动，然后再以此为乐吗？如果真是这样，那这种恶劣程度简直只有大公才做得出来。他轻轻叹了口气，试图让自己冷静下来，别再多想了。阿萨德站在他身后，修长的手指穿过他的发丝，他仔细地将发带系好。